有很多朋友只会开车却不懂养车，一些开自动挡的新手司机在使用过程中存在很多的错误行为。首先，第一，等红灯挂 D 档踩着刹车。当我们车挂 D 档踩住刹车，发动机会不停地向变速箱传输动力，时间长了会导致变速箱油温过高，减少其使用寿命。正确的方法是等红灯要挂入 N 档，拉起手刹。第二，很多朋友在停车时直接挂入 P 档。如果我们的车子停在不平稳的地方，会感觉车子前后晃动一下，这样我们的车子的受力点就在 P 档的齿轮上。当我们再次打火换挡时，会特别的难挂，同时会出现嘎嘣的一声，这样时间久了会损害变速箱。正确的停车方式是先从 D 档推入 N 档，然后拉起手刹，让车子的受力点在手刹上，然后推入 P 档，抬起刹车。学会的老铁双击加关注。